秒台油管配站就用西部时间 www.spurold。尽管火箭并没有在休赛期签下任何一名大牌球星，但是他们仍然在一步步的进行重建。而如今，火箭更是与小将费尔南多达成了一份续约协议，就此在训练营开始前达到了允许的球员数量。作为火箭在上赛季中期交易到球队的球员，费尔南多并没有为火箭出战太多场次的比赛，而在为火箭出战的10场比赛中，费尔南多场均能够得到 6.9 分4篮板，投篮命中率达到 70.7%。 虽然费尔南多是火箭板凳席的末端轮换，但是当他上场时总是会展现出积极的比赛态度，并且在攻防两端竭尽全力去帮助球队。火箭如今选择与其续约，也是希望他能够在新赛季的重建过程中为球队提供更多的帮助。虽然火箭队续约一名板凳席的末端轮换令人有些不解，但是从未来的角度考虑还是有一定规划的。火箭在今年的选秀大会上选中了小贾巴里史密斯，原本火箭想要将他提上首发中锋的位置，但是从史密斯在夏季联赛中的表现能够看出，他更适合的位置还是4号位或者3号位。这样一来，火箭在新赛季依然要去寻找更多的内线轮换。如果史密斯去打4号位，那么申京便会成为火箭在新赛季的首发中锋。申京的技术全面，尤其是在进攻端，更是能够成为火箭内外线